感冒咳嗽是日常避免不了的事，尤其到了夏天，季节变化还是支气管炎、哮喘等各种肺部病高发季，除了用药进行食疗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家人孩子咳嗽老不好，这5种润肺止咳的食疗方法送给你，很实用，赶快给家人收藏起来吧。山酪，草本植物，块根具有大量淀粉和无机盐、蛋白质、维生素、脂肪等。山药含一种黏蛋白，对身体起到特殊保健功效，可补脾养胃、补肺益肾。用法：1米山药各50克，每天煮粥吃，起到补肺功效。2. 雪梨是一种常见的水果，肉嫩带，含苹果酸、柠檬酸、维生素、胡萝卜素等元素，中医讲白色入肺，所以白色食物会起到养肺功效。雪梨含大量水分，性偏寒，能够清润燥、清热化痰。做法：将雪梨掏空，里面放川贝、冰糖等，叮熟冷却，加蜂蜜食用。3. 蜂蜜里除葡萄糖、果糖还具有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、葡萄糖及果糖，为人体易吸收，还具有与血清浓度相近的无机盐、有机酸、微量元素，性甘平，又滋养润燥、解毒功效。用法：每日清晨起床时用1至2条羹温凉水冲开，空腹饮用，润肺解毒养颜。4. 百合，草本球根植物，营养多，含淀粉、蛋白质、脂肪及多种维生素及一些特殊营养生物碱。生物碱具有营养滋补功效外，还有安神、润肺止咳、补中益气作用，很适宜冬天食用。百合、粳米各60克，分别洗干净，扔锅，加适量水，小火煮。百合、粳米熟烂后，加入糖6克即可。还可在百合粥里加入银耳，起到滋阴润肺作用。5. 银耳有举重之冠之称，味甘，白色食物，银耳性温润，更适宜体寒、肠胃不好的人，还有益气清肠功效。用法：银耳泡发，切碎，煮米粥时加入，煮至半溶或者安妮状即可。和雪梨同炖成银耳雪梨汤也不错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